到了到了，现在要去过 immigration 了。我们刚到，等着我身后的这位美女，打个招呼呗。坐了这样久的飞机，有什么感想？因为我们要见我们的朋友了。我们两个是比较早来这边，我们是在这个 Copenhagen 待一下，然后住我们的朋友家，明天才过去 Odense， 所以期待看到他，很久没有见了，期待见我们的朋友。你讲我们的朋友是一个美女是吧？啊，所以大家要期待一下，见一下美女。然后他又有两个美女，他的家里面，他的女儿，他两个美女女儿，美女女儿，两个混血儿，所以这就是我们找来的原因啊。所以大家期不期待要看他们 ？Hello。终于我们的美女美女 video 啊，我们包一下 OK， 还有两个小美女，他们在家，他们在家 OK， 他们在家啊，他们送完这个给他们的啊，等一下你可以给我啊 OK 啊，我帮你带过去哎，哈哈哈哈，绝对要经过了十多分钟，我们终于到了，我们第一次来这边，呼吸一下，我每次都是在这边上巴士就走，空气好新鲜，冷冷的这边。我第一次来，好想什么？好想睡。哥本哈根，好想睡现在。然后我们期待去看两个小美女在他家。现在已经是9:30了，已经顶到很辛苦，很辛苦，已经要睡了，眼睛已经开不到了。我已经好像300kg一样。是啊。The next day， 早安，来自哥本哈根。早安。早安。现在我们很早要去打球，去动一动，训练一下，不要 jet lag 太久。哇，这边的空气不得了。到了球场。准备要 ready 了，下场比赛。看看这个场地，很干净，很漂亮。小美女，Bia， your name， Bia， ready 了， ready 了，我们 opener ready 了。这是小美女。在学着球，大美女没有来，在家睡觉。等我们打完球回家，再拍大美女。小美女认真的学球。对，我去活动一下。Serve higher. Harder, harder. Yes.
Slam dunk。Round two.
later。这个是大姐，大姐 ，hello， 害羞，很害羞。大姐叫什么名？你叫什么名，大姐？呀，你今年几岁哦？十一岁。你讲话也很好哎，可以教我吗？你眼睛很漂亮哎。眼睛很漂亮。哎，有啥？有。其实下个星期放假 ，holiday， 所以没有去哪里，你要去哪里吗？没有 activity。要去哪里？去哪里？我不知道。Interview 你女儿。哦，那个是在哪里 ？Spain。Spain 啊。谁带你去？妈妈。好哦，很疼你哦。咦，我们终于换了地方，现在我们住这个 Airbnb。OK， 房间进来，哇，这走廊有点小。Hello， 这是客厅、厨房，哇，很漂亮。终于，空间大一点了。房间是在另外一边，这个走廊应该是有一点小。噔噔，这是房间呐、啊，床是这样的。OK， Hello， 今天带大家看看我们的 Player Launch， 在这个丹麦公开赛，它是有史以来最大的。Player Launch， 对，在我前面就还有一个跟 Player 一起玩的那个 FIFA 足球，然后前面就是热身场地，然后还有这边很大哦，哦，享受丹麦公开赛，这边就是有那个。饭盒可以吃，对，每个人都会订来这个，就是这个饭盒。现在我们去热身场地，就是我们热身场地还有训练场地。嗨，嗨，周天成大哥，帅哥。小眼睛剧团，小眼睛剧团，今天小眼睛剧团加油。加油！只剩下你了，加油！我会加油的。上场之前治疗。台湾有卖，哦，台湾有卖。也、yeah， 来，我们去看看我们这一次酒店的房间。虽然这一次好像有一点小，没事，我们去看看。来，带我们去看。首先，我要介绍我们的厕所，是很方便的 ，3-in-1 厕所。会会会。你是可以在这边坐着洗脸，还有冲凉洗澡，这个就来了。它的位置不需要多步，一步不了就好了。三合一厕所搞定，所以是很方便的。那接下来就是我们的床啊，床还 OK。然后我们是还有一个阳台的，可以出去外面一个通风，新鲜空气。对对对，看我们是可以走到出去的。这个电视呢是可以动的呀、所以其实还会一直敲我的头，所以我们几乎都没有看电视，我们只是把它放在旁边。之前在日本市的那个完全没得比，现在比完赛了，说我们要去洗衣服，你看这个人带着背包要去洗衣服，我们有两袋衣服，三袋还有一个背包，
再顺便 support 一下我们的马来西亚球在打折，加油！现在我们要去洗衣服，不能走路，所以要找这个 scooter， 找 scooter 看附近有几辆，现在附近应该是没有，所以我们要走一段路去再找。就是要找这个 scooter， 坐这个去洗衣服，不能了，再找哦，这样走去另外一边，这就是我们的酒店，我住的酒店。现在我们附近没有这个 scooter，走了很远，终于找到这两辆啊！这两辆可以了，可以啊，可以啊！终于 ，Let's go， 等下、嗯，这边有好多辆，全部都是来洗衣服的，全部都是我们的球员，全部排排坐来洗衣服。Understand.